Hello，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Sarah Studio，我是 Sarah。那么就到了每周六下午，Sarah 老师带着大家一起去学画画的时间了哈。那么疫情开始到现在，Sarah 老师已经带着大家进行了第122节，已经有122节的公开课，今天是第123次。那在这123次的公开课里面呢，Sarah 老师有不同的难度、不同的程度、不同的内容的公开课给到大家。除了这些公开课以外呢，Sarah 老师还有一些精品小班课啊。那精品小班课呢，是根据学生的程度来制定这个学习的难度啊。比如说啊，老师以前有讲过哈，这个色阶练习，那么老师会因为年龄小的话，会要求他们的层次要少一点。那同样是一幅风景画哈，这一幅画的层次你看就会比较少，一二三四五六，然后全部是平涂的方式完成，一点点色彩对比。然后把这个画面给丰富了哈，也是一个很漂亮的画。那么如果是年龄大的呢，老师会增加这个层次啊。你看这个是一个色彩渐变，然后从这儿呢，一二三四五六七哈，7个层次还不算这个黑颜色，嗯。所以说，包括每一层可能要有更多的细节啦，加上一些山啦，把这些不同的层次给它叠加在一起。所以说，如果大家想要认认真真的、系统的学习画画呢，欢迎大家来找塞尔老师哈，然后我们一起认认真真的来学一学画画哈。好，那么进入到我们今天的内容啊，今天呢，我想带大家一起画一个树懒啊，树懒是只在澳洲存在的那么一种比较特殊的一种动物哈，它的行动速度呢特别慢，然后在那个 Zootopia 里面，它是一个非用它来形容这个政府的官员哈，所以这个还是比较有讽刺意义。那么我们先画呢一个树枝，画这个树枝的时候，你可以让它在这个画面的上部一点，因为我们今天的这个树懒呢，它会把它自己悬挂在这个树枝上，所以你看我刚开始画的，来我让它稍微往上一点。好，画了这个之后呢，哎，我要画它的胳膊和腿儿从上面垂下来。画的时候呢，哎，我画像一个 N 哈，上面是一个半圆，然后往下垂下来。然后前面呢也是一个，让它斜着一点点，它爪子啊，斜着一点，然后画下来，让它圆着，感觉到它的肩膀的部分啊，像一个 sausage，像不像哈？然后这边呢也圆着过来，连到它的这前面的这个位置，让它往上，往上的目的呢是感觉这个树懒是勾着头看着我们啊，让他这儿好，然后他的身体啊，这样，然后这边呢还有另外一条脚，然后远处还有另外一个小胳膊，这儿。树懒呢，它靠它的爪子啊勾着这个树枝，所以我们给它画上尖尖的爪子勾着，然后这边也是。啊，让它抱着这个树干啊，这边这个脚也是斜着。给它画一下，然后给它画另外一个腿啊，感觉这边有一个胳膊呢，哎，抱着在另外一边，但是被这树给挡住了哈。好，我们把这两条腿画好，那这个它的脸呢，我们给它画成一个 oval 哈，从中间给它斜着分开两半，然后呢，再在上面给它
分一下啊，不要太明显啊，但是左右分开。然后呢，脸的中间段给它加上一个，四方形的小鼻子。然后呢，在这中间画一个小 circle 一样的啊，小小的 semi oval。左边右边给它留一个小鼻孔。好，我把它这个放大一点啊，方便大家看。那因为一会儿我还想给它画一点旁边的背景，所以我今天画的稍微小一点啊。好，然后呢，这是它的小鼻子，小鼻子呢稍微往上一点。然后呢，在这鼻子上给它加上一点小小的毛啊，因为它的脸上呢，白色的这个区域它是有毛的，只是我们不太能看得出来哈。在眼睛的旁边，注意啊，离这个鼻子很近的地方，左右画两边，画一小圆。一定要不要画高哈，因为我们让它可爱的，所以它眼睛就在它的鼻子旁边。然后呢，往侧面画下去，这边也同样。好，画过去之后呢，把他的眼睛加一个眼圈儿啊，眼睛的皮肤，黑颜色在里头。让眼睛上面亮，下面深一点。眼睛上面有一点点阴影，好，这已经眼睛画好了，再画另外一个啊，让他的眼睛上面有 highlight，光线照在光滑的物体表面呢，会把这个光线给折回去，所以我们给他画一下。呀，眼睛好可爱呀，乌溜溜的眼睛是吧？好，现在可以换一个啊，因为我刚才用的是，2B 的铅笔啊，就不够深，我想用一个更深的颜色，更深的铅笔啊。以前老师讲过，那个铅笔分成 B 和 H 两个系列哈，越是数字越大，代表着它的软硬程度越高。如果是 H 系列的呢，那它就数字越大，代表它越硬。B 系列呢？就是数字越大，代表它越软哈。好吧，眼睛画的黑黑的，好，然后再用什么呀？再用个2B 的铅笔，把它旁边画一画。刚才我用的是个8B 的铅笔啊，然后我把这个小鼻子，刚才我画小鼻子，我觉得它不够深的地方，我也再画一下啊，让它稍微深一点。然后画好了之后呢，我在这个鼻子的中间呢，给它画上，它鼻孔里头会黑黑的啊。然后呢，它的嘴巴啊，往下一点点画个小短线，画一个小平的往两边。然后呢，给它下面画一个，像嘴唇一样啊。然后呢，再往旁边往上翘一点，给他画一个微笑唇啊，给他画一个往旁边的微笑唇。好，那他的嘴巴呢是有厚度的啊，他有嘴唇，所以我们在离开嘴巴一定距离的地方呢，画小短线，给他加上一点点小小的毛，嘴巴旁边给他加上一点小小的毛，旁边上面给他加一点小小的毛，是吧？加一点小短线，然后脸旁边啊，刚才我们画的这个黑色的区域，我现在用的是个5B 的哈，把它给画上。然后用 zigzag 线围着这个脸画一下。往侧面画，
从中间斜着画。然后给它画上一圈毛。啊，画毛的时候也是轻提笔、轻落笔哈，给它画上一层毛毛，然后脖子到这个位置啊，它的肩膀，把这条线擦掉，啊。然后它身上的毛呢是比较粗糙的啊，胳膊会，它的腿和胳膊不是稀疏入的，所以它会把这个树干给遮住一部分啊。然后我们从它旁边画上 zigzag，给它画上它的毛边缘，给它加上一些哈。好，然后在这中间呢，我们开始加短线啊，短线可以往各个方向夹出来这种毛的感觉。这个过程不要着急啊，就是画短短线，然后画的时候呢，轻落轻抬，同样的方法啊，就是画它的毛，然后把它给画上。背上如果觉得这个地方的毛略长一点呢，可以顺着这个方向斜着画下来。给它画一些毛在侧面。然后这边也是啊，把边缘给它先画成 zigzag 的啊。然后短短线。
然后肚子这儿是往从里往外哈，里往外画一下，背上是从上往下。对，它正常的会有一些这个毛的生长的趋势啊，我们就顺着它这个生长趋势画就行。身上的毛因为不会有人给它打理，所以说它都是比较杂乱的哈。啊，画毛毛的时候呢，就是不能着急啊，也不要把毛画太长啊，尽量把这个毛画的，怎么说呢？用短短的线，两头轻，中间重，多画一点。如果你想让它的毛有趋势呢，就可以顺着一个方向画；如果你想让它毛感觉乱糟糟的，你就可以横七竖八的画哈。因为谁也没不会去给这个树懒梳毛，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的自由一点画。好，画好了之后呢，我们可以拿个擦笔擦一下，擦哪里呢？就擦这个边缘哈，把这个边缘稍微揉一下，然后呢，这样的话它立体感看起来会更好。然后这中间也可以。把这个画一画。好，这样一揉呢，就感觉它的毛就有一个绒绒的这种厚度了哈。啊，如果大家没有这个擦笔也没有关系啊，大家可以用一个纸巾对折再对折，折的尽量硬实一点、紧一点，然后用那个纸巾的一个尖儿，也可以当擦笔用哈，也是一样的。好嘞，画上这个侧面啊，给它加上 zigzag。啊，现在树上也可以给它画上一些树上的树皮哈、然后把这个树画的有深的地方，有浅的地方。那哪里深呢？就是这个树干的底下的这个部分啊，让它稍微的深一点儿。哎，因为呢，光线从上面照下来，所以这个地方会深会暗啊。然后现在这个腿呢，给它画一个这样的区域哈。对，因为这个树干呢会有阴影，所以挨着这个树干下面的这个腿的上面，这个肯定是暗的。对，旁边可能会有光线照过来，但这个位置肯定是深的哈。然后旁边给它加上 zigzag。
我现在用的是个8B 的铅笔，因为这个地方它其实是处于暗部，因为就是不是直接的被这个树挡住的这个地方，其他的地方它仍然是处在身体的内部啊，就是两腿内侧这块光线呢会被挡的比较多，所以呢，而且它在一个比较靠后的一个位置，所以我会把这个地方给的更深一点儿啊，包括跟这边也是一样，也给到它深一些。哎，那另外一边的胳膊毛毛茸茸的哈，好，画到这儿之后，再继续给这旁边的加深。啊，画完第一遍，可以再画第二遍啊。然后把这个眼睛的周围擦一下，让这个眼睛的这个小眼角稍微明显一点。给它画画。然后这个脸旁边不要给它留太多的白哈。我把这个毛画的有一定程度了啊，然后把这个树干上面可以再稍微的找一点细节哈，然后感觉这个树皮上有一些不平的地方，可以稍微的给它加上一些细节，这样会画出来的稍微的笔触丰富，看起来会更好看一点。啊，这个画的过程呢就可以随意一些啊，因为这个树皮肯定长得也不会哎特别的认真，所以都随意的长。好，画到这一步，我们可以把它退远，你再看看了啊。啊，把这个肚皮这儿再稍微的揉一揉。好，现在呢，这些小树懒基本上画完了，我们就要画它旁边有啥了。啊，那这个时候呢，因为我希望我的这个边是稍微的
有一个区域哈，所以我画一下一个格。好，给它画上。好，画好了之后呢，你看这个是我里边想要画的区域。那我旁边的这个，我要为了衬托它，其实爬得很高，那我可以在旁边给它画上一些树叶哈。哎，树叶就更容易了，我们可以用 scribble 的方式啊，给它在旁边给它画上 scribble scribble。可以用乱涂的方法啊，那么树干呢？我如果想让它再深一点呢，我可以把树干的颜色加深。然后下面呢，可以给它。加上，用这种涂鸦的方法啊，把这旁边给它填充一下。感觉我们是在树丛的中间，哎，看见了一只小树懒哈。好，先随意的涂一层，把每个位置都覆盖上。大概的给它覆盖上，然后呢，哎，可以把这个擦一擦，用擦笔随意的擦一擦。然后这个时候换我们的八 B 或者是五 B 啊，在这个里头再离开一点距离，大概一指头或者一个半指头的那个距离，然后呢，再给它加一层。这个步骤就是画的随意啊。
随意一点，因为树叶呢也长得是比较随意的，所以我们这个代表着它有很多很茂盛的树叶，所以可以用 scribble 的方式来把它给画啊。但注意它这个位置，给它留一点点距离。然后再擦一层，啊，啊，这样的话就有不同的层次哈，然后还可以再往前的话呢，再来一层，擦完了之后再画。啊，就第三层可以遮住第一层或者第二层，这都无所谓啊，可以自己来掌握。你看，你希望这个画面呈现出来的效果是啥样的，就给它增加一点哈。现在我手里拿的是个芭比的。啊，注意啊，铅笔，不管是彩色铅笔还是画画的素描铅笔，它都是很容易断的，所以平常我们尽量注意不要摔哈。你看我这个笔摔过之后，它笔尖就断掉了，一定要小心。本来懒得削了，还是削一下哈。要不然不好画。芭比铅笔把第三层给它画给出去啊。好。好，那么我们今天呢，这样一幅画呢，基本上就完成了哈。然后最后我把上面这条线擦掉。这样一幅画就完成了，一个树塔的，树懒在那个树林里面出现的一个样子啊，是沿着这个在爬呢，把它画出来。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如果喜欢我这个视频的话，欢迎给大家给我点个赞、订阅、关注我。那么有新视频的话呢，YouTube 就会自动推送给您了。
也欢迎大家通过联系我的微信，我的微信名字是 Sarah 真521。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加入我的精品小班课那么可以根据每个学生的年龄和程度给大家分配到最合适的班级位置不多了，大家欢迎，大家赶紧跟老师联系。那我们今天的课就先上到这儿了，我们下节课再见，拜拜。